大家好，然后呢，上个月不是我们家来了一只，就是苍白鸽子嘛，一只天落。然后今天呢，我们家上面的鸽舍就是楼顶上的鸽舍嘛，来了一只麒麟花。这是一只幼鸽，大概肯定是30天左右的，可能是饿到了。这几天呢，它昨天和前天都在我这里住啊，然后应该是吃肉的鸽子啊，普通的鸽子。给大家看一下，一只天落麒麟花，羽色呢蛮好看的，里面呢有红色、灰色和白色3种颜色的一种麒麟花。然后呢，羽毛上呢有3根白条，然后这上面呢有5根到6根白条，还有红色的羽毛啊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一只麒麟花，今天来的，大家觉得好看吗？这只麒麟花，普通的鸽子啊。上次一只苍白呢，也是一只普通的鸽子，也是吃肉的一只苍白。现在又来了一只麒麟花，然后等一下，今天晚上看一下我们的鸽舍一共有多少鸽子啊？这个视频呢，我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鸽子的话，点个关注，期待你的关注和留言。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